我是很看到上面很多粉刺哎。最近收到厂商纽伊法寄来的高清显微黑头衣，那其实它是什么呢？它就是一个带有镜头的，用吸的方式清洁粉刺的美容衣。市面上有很多类似这样的产品，但这一支听说回响非常的热烈，很受欢迎，规格上面也是非常高规格的，通过欧盟还有各国的认证，然后还有台湾 NCC 的认证。我自己在挑选就是这样的美容仪的时候，我觉得就是有安全的认证是非常重要，因为你使用上会比较安心。那我们接下来就来看一下细节，外观啊，还有握起来的感觉，质感都非常的好。它总共是有四个吸头 ，OK， 然后它是针对不同的部位，然后你可以去做使用。那我们再来看看它的镜头，它的镜头呢，是标榜着它是有60倍的放大跟200万画素。那它这个上面有6颗的 LED 灯，家里的黄灯啊或是白灯，不管什么状况下它都会照得非常的清楚。它是有5段的段数，长按3秒之后，它就现在就是开机的状态嘛。然后这是第一档，3、4、5，我觉得这个吸力还蛮不错的。再来就是我刚刚提到了，就是连接 APP 的部分，它基本上呢是要从手机下载 APP， 所以我已经先下载好了。它这个是用无线的 WiFi 连接上之后，你就是可以透过手机然后操作，大家就可以看到我的毛孔一览无。今天特别邀请了我的有人一起来参与这个开箱，那我们就来欢迎我的朋友进场。欢迎 Lily。 好，你有没有很期待等一下的效果？有，还蛮期待，因为不是听说这支效果很强，想要来看看它效果到底有多好。那我们开始喽。好，我们就开始，先来看一下它的毛孔。哇，拍得超清楚的。哎呦我的妈！等一下，鼻翼真的是很乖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！哎，对不起，我吸的太过瘾了。天哪，你看，我一定要让你们看一下，我一定要让你们看一下。来来来，这个粉刺有多惊人，而且这看起来是硬的粉刺。然后我现在这个就是镜头上面全部都是粉刺跟皮脂。我发现我们刚吸的这边完全都没有红肿哎，而且也没有印子。你会痛吗？不会，我觉得跟外面清粉刺那个比起来，真的是清粉刺超痛，感觉。对啊，我觉得很吸力的感觉，我觉得很厉害耶。我觉得你现在就是可以去铺个那个气垫，然后就可以去约会了。拜拜。来为大家总结一下刚刚的那个实测，是不是真的非常的惊人？我真的觉得它非常非常的好用哎，因为刚刚稍微只是用一段跟二段就可以吸出非常多的粉刺，而且我觉得它刚刚有四个吸头，我们用了两个嘛，它那个针对就是鼻翼的部分这个设计，我真的觉得非常的棒。然后再来就是五个段数，我们还没有用到第五段，我非常期待可以用第五段就是去吸一下我的家人的那个鼻头粉刺。我其实有稍微研究过一下外面的这个类似的这个美容仪，就是这个黑头仪呢，他们的这个吸头都不是透明的，但是他们做的是透明的，所以你可以一目了然的看到就是里面吸的状况。然后我觉得还有一点是很棒的，就是它是用真空负压技术，就是刚刚我们在吸的时候就是真空的负压技术。虽然说我是第一次使用，就是顺手之后，就是我就发现了它其实在我们在吸的时候，它也不会造成印子啊，或者是红肿啊，或甚至是淤青。像我们用这样子的这个挤痘棒，有没有常挤的老半天，然后隔天又脱皮红肿，其实都不会有这样的状态。上面布满了有皮脂，对，这个我觉得也非常强。除了吸粉刺以外，平常在护理的时候啊，其实我们把皮脂都清洁掉之后，就不会就是生成粉刺。长期在那个保养皮肤跟就是防止粉刺形成上是非常重要的。然后你们可以看到刚刚的画面，它在画面中一直都有提醒到，就是一个叫三秒智能的提示，它会告诉你说，哎，不要在同个地方停留超过三秒。我觉得这个也是非常非常的厉害，因为在这样的提醒之下，就绝对不会伤肌肤的。今天的实测我很满意，这一支呢我会留着继续用，然后之后我希望也可以再推出不同的影片，介绍一下这一支好用的高清显微黑头仪。OK， 今天就这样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